我们是上亿五金，我们上亿五金在网络上有 PO 了许多相关钻土、松土的影片。那我们所用的4分的电钻就是这一台，就是这一组。很多人在问说，电钻要用哪一组？我们目前推荐是这一组4分夹头的。那有3段功能，钻头、锁螺丝跟铁锤震动的功能。那我们一般钻土是开在钻头的功能，钻头的功能。那因为这一组它有把手，充电电钻有把手的，一般都要4分以上的夹头的电钻才有。这边松开，这边把手松开之后，就可以把它锁紧。把它锁紧，锁紧之后，开于慢速啊，建议在用的时候先开于慢速，慢速。那目前这一组，如果是全配，是有2个电池，有一个充电器，有把手，辅助把手，开于慢速。那这个是锁在这边，让你挂于腰际啊，挂于皮带腰际的一个扣环哦，里面有附一只螺丝，可以锁在这边，左右两边都可以锁哦，看你是左手还是右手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所开发的一个钻土钻头，全长大概是100公分，那前面的直径目前从小的到大的都有，小的到大的。那这一支是我们上亿五金自己开发的一个钻土钻头，全长大概100公分，全长大概100公分。那用的时候很简单，这边把它夹住，锁紧，要锁紧，按轻转慢，按重转快，这样子钻，这样钻，放掉慢慢放啊，放掉慢慢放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很多人在问说，要怎么搭配？第一个，如果你要钻深，就选这一组充电的4分的有把手的一个电钻。目前的配备全配是2个电池，有把手，充电器。那钻头再来选你要钻孔的直径，牙管你要先量一下你牙管的外径，比较明确，因为牙管、铁管、镀锌管都有分厚的跟薄的，有时候有1到2 mm 之差都有，所以说还是建议你量一下你的本身的牙管的外径，最准。然后量完之后，再来选购这边钻头的直径大小，再来深度。我们这一支目前都是100公分，你可以，当然你只要钻到60公分，你就在60公分上画一个线，或是贴一个胶布，钻到那边你就可以停止，钻就可以拿起来，钻到了你就拿掉。那这边建议是夹在这里，夹在这边，这边有6个面。那我们4分的3爪夹头是正三角形，一个爪在于平面上，其他2个爪就会在于平面上。目前很多人在问说，这个下去钻土要怎么搭配？我们建议充电的有这组电钻，钻头选100公分长的，前面直径看你的要钻的孔的直径大小，再来选前面直径的大小。深度我们目前这一支实际长钻下去的孔大概可以钻96公分，96公分，这一组大概是这样子。我们
在此